圣保罗倒塌大楼寻获四遗体后，消防队停止搜救。5月初，巴西圣保罗市中心一栋废弃大楼因失火倒塌，消防队经过13天日夜不停的工作后，昨天停止在瓦砾堆中的搜救工作。总共有1700名消防员参与救火和搜寻受害者的工作，四名死者的遗体被寻获并证实身份，另外还有四人失踪。圣保罗州长佛朗卡 Marcio Franca 昨天前往倒塌现场感谢消防员，并宣布停止搜救工作。圣保罗法医研究所共证实四名死者的身份，包括10岁的双胞胎兄弟和2名年龄分别为38和56岁的男子。双胞胎兄弟的母亲和另外三人仍失踪，但还有一些尸骨未经验证，极有可能是失踪者。